萨拉姆，大家好 ，Welcome to 卡尚，欢迎来到卡尚。我现在呢是在卡尚市中心的卡尔曼莫尔克广场。卡尚主要的建筑都分布在这个广场的周边。这座城市呢也是伊朗历史最为悠久的几座城市之一。从公元前4000年前，就开始有人类居住了。这座城市啊是从德黑兰到伊斯法罕的路上必经的一座城市，所以很多游客打算去伊斯法罕的话，都会在这座城市停留1-2天。这座城市呢也是伊朗著名的绿城，但是啊，这座城市实际上它的那个植被覆盖率其实并不高，甚至还不如德黑兰的植被覆盖率高，更别说和北方的那些城市去比了。这个呀，主要是因为整个中部地区的环境造成的。你从德黑兰过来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它这一路上它的山都是光秃秃的那种黄褐色的山，即使有树，都是稀稀疏疏的那种树。你在这个城市中逛的时候啊，你可以发现这个阳光非常强烈，非常晒。它这里的树其实并不多，而且不是很高大。你看前面的这条道路，这条主干道，你两边的树木其实都比较矮。也正是因为当地的这种环境，所以造成了卡尚的那种建筑啊非常有特色。它有点像我们那个江西赣南地区的那种客家围屋，但它的那种围屋形式啊和我们客家的那种围屋形式还不一样。它这种围屋啊是属于半地下的，在地里面挖了一个坑，然后那个坑就属于院子嘛，属于一个院子，然后坑旁边就有房间，就这种形式的。它这边的房子是很有特色的，所以来这边呢，其实有很多建筑是非常值得一看的。另外呢，它这座城市啊，它也是伊朗的玫瑰之城，像伊朗的玫瑰蒸馏水，以及玫瑰精油都非常非常有名。很多游客啊到伊朗来，除了要买藏红花，然后另外的就是玫瑰精油和玫瑰那个纯露了，也就是蒸馏水，所以它这个是非常有名的，在这个城市。所以这期视频呢，我打算带大家看一下这座城市，看看这座城市到底有哪些地方值得逛。这个广场是卡尚的象征，位于城市的市中心。城市的主要建筑都分布在这个广场的周边，城市的主干道也是以这个广场为中心，十字交叉的。这个广场的环境还是很不错的，中间是波斯特色的喷泉池，晚上的时候会喷水。在这里可以看到很多当地人在树荫下野餐，也有很多老人坐着聊天，甚至在建筑的阴凉处也有铺着地毯野餐的人。说真的，野餐文化在伊朗真的非常司空见惯，因为当地人的个性都比较随性，所以野餐也已经是当地人生活的一部分了。尤其是周末的时候，城市内大大小小的公园，随处可以看到野餐烧烤的人，这种氛围我还是非常喜欢的。这个广场是为了纪念卡扎尔时期的画家卡尔曼·阿里木克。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录像上面的人啊，这里只有波斯语的介绍，所以我看不懂。卡尔曼·阿里木克是19世纪的伊朗画家，他出生在一个艺术世家，他的父亲米尔扎就是伊朗画派的创始人，而他本人则是以水彩画而闻名的。他是当时伊朗5位国王的御用画师。这个广场就是为了纪念这位画家而建的。现在所在的这个地方就是塔巴伊宅邸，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我身后这个房子啊，整个这一圈都是。这个房子呢，是建于18世纪，是波斯的一个地毯商的房子，它现在已经被列入了世界文化遗产，所以也是来卡尚旅游必到访的一个景点。它的门票呢是50万里亚尔，直接买完门票就可以进来了。
在这个入口处啊，有一个租语音解说的那个地方，有中文。如果你们想做这个语音解说的话，也是可以的，只要$5。这个房子呢非常漂亮，是波斯风格的房子，中间会有一个喷水池，然后那边是它的宅院的主宅。在卡尚这个地区是规模最大的房子，也是最有代表性的房子。如果来卡尚地区旅游的话，你这个房子是一定要来参观一下的。它这个地方呢，有点像我们中国建筑的那种照壁。你看老宅，中国建筑的老宅子都会有这样的。我不知道这个跟我们中国有没有关系，因为古代波斯跟我们中国的来往非常密切，也有可能是我们中国学他的，也有可能是他学我们中国的，这个都有可能互相影响嘛。这个文化这个东西很难说的。我们先下去看看吧。就是卡尚的建筑，它都是有地下的那个一层，因为他们这边的天气啊，真的是太热了。你看看，这就是当时富商的地毯商人的房子。你像我们如果住在半地下、地下或者半地下，我们会觉得潮湿，会有风湿病的那种风险，但是在这里就不会。它这里住在地下是很正常的，因为它这边的天气比较干燥嘛。还有看这伊朗的房子，这个穹顶，还有这个大门，它都非常的那种通风的那种，你看看，你看看这样的，现在我们上去2楼看一下。还有你看他们的屋顶，它是镂空的，你看看。在德黑兰的时候，你看它大巴扎的那个屋顶也是这个样子，中间有一个孔。你看看它的屋顶，它都有很多这种镂空的那种设计。夏天的时候太热了，所以需要通过这样的方式来通风。而且你不用担心有雨那个落进来，它的那个外面的那种有一个往外延的那种延伸的那种屋檐一样的东西，可以遮风挡雨，可以挡雨。它这上面也有很多壁画呢。这是伊朗的国王吗？这个房子还是很空旷的。这真的是一个比较适合来拍照打卡的地方。像在卡尚这里啊，有很多这样的老宅子，像这个呢就是最有代表性的一个了。
所以你参观完这个，其他的可以不用参观。在这个地方逛啊，感觉有点像在新疆旅游的时候，尤其在南疆旅游的时候，可以看到很多那种传统的土房子。但现在这些土房子啊，其实并不完全是真正的土房子，它只不过是外面有一层啊，涂了一层这种土，就泥巴的那种墙，但是里面还是砖块的。你看这个就很明显了，这个就是砖了，它只是外面涂了一层泥巴。还有一些它就是这种砖，而以前的那些老房子呢，它里面的那个砖块啊是真正晒干的那种土，然后做成的砖，外面敷一层这种稻草一样的泥巴。然后现在的那种房子呢，它是真正的用烧制出来的那种砖，然后敷一层泥巴。但是从整体的格局来看，它还是保留了原来的传统，这点还是挺不错的。沿着这个小巷子里面走啊，他们是走出一段，然后就有一段那种有棚子的那种，我也不知道怎么形容啊，就是你这个小巷子有一段是没有遮阳棚的，然后另外走进去那前面那一段，那就是有遮阳棚的。它这个这里的小村子，就是以前的那种房子，就是这种格局的。进去看一下，通到哪里？哎呦，通到别人家里来了。据说当年英国的大使馆就在这附近，但是好像是被人为的破坏了。在这里应该能找到英国大使馆，但是不知道在哪个地方。当年的英国大使馆就在这一带，现在这里全都变成废墟了。这个就是卡上的古城墙了，现在已经风化的非常严重了。它这个城墙啊，它也是土城墙，就是跟我在新疆看到的那个一些古城墙很像，它也就是这种用泥土做成的。它现在这里呢，已经改成了一个公园了。这个公园还不错，环境非常好。你看，就有很多人就在那个树荫底下，野餐。那边的是新修建的，是为了那个发展旅游而修建的，而这个才是真正的遗迹。他们这边有很多这种野鸽子，你看。这城墙的规模还是挺大的。在这里走啊，给我感觉有点像那个在吐鲁番逛的那个高昌古城，也就是这个样子。高昌应该是高昌故城，它就是这个样子，一片废墟。这里也是一片废墟，已经没有人住了，所以它叫故城嘛。这个也应该是故城。这个是城门吧？这里是古城的城门。哇哦，进里面看一下。
啊，这就是以前古城的规模，就这个样子。嗯，它的古城墙的厚度也算蛮厚啊，有这么厚呢。这是麦子吗？那边也有。那跟金字塔一样的是什么呀？去看一下。那跟金字塔一样的应该是后来修建的。你看它保存的那么好，肯定后来修建的。这个是什么地方啊？这是在原址上复建的吗？哇，这底下是空的。你走吧，太吓人了。我这个身后这个东西好像也是古建筑，只是它外面这一层是后来修建的，而且它底下就是进去的时候，你看到里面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空洞，一个很大的空间，而且就是我感觉你下去了以后就上不来了，真的挺危险的。这里就可以看到卡上城了，前面这就是卡上的城市。你看到这个城市啊，它主体的建筑就是这种黄色的，但是这座城市的绿色植被啊，在中部地区来讲还算是比较多的。这就是城墙的上面，我通过这个地方走上来了。哎，嗯，哇哦哇哦！这有人。
这个清真寺呢叫阿古尔波扎尔清真寺，是卡尚最有名的一座清真寺。就这里了，前面的那座清真寺，规模其实并不算大，从外观上来看也谈不上多漂亮，但是里面的建筑却是充满了古人的智慧，也是卡尚独有的风格。这个清真寺啊，分为冬季和夏季。冬季的时候，他们是在这个下面这个地方来做祈祷，然后夏季的时候呢，在这个上面来做祈祷。所以这个清真寺跟那个一般的清真寺还是不太一样的。而且你看它这个地方啊，它是个坑形的。这整个城市的建筑风格就是这种坑，他们叫这个花园坑。这种坑形的建筑形式还是挺有特色的，尤其是你在夏天的时候，应对这种沙漠型的天气非常好。前面就是卡尚的大巴扎了，这个大巴扎的规模肯定没有德黑兰大巴扎的规模大，但是这里更加整洁，环境没那么乱，而且人也不算多，可以慢慢的逛。在大巴扎的内部还有一个室内广场，这里呀，其实是古代的时候的一个驿站，位置并不难找，顺着路走自然就会走到。这里有一间茶店和一家地毯店，环境相当不错，是一个很放松休闲的地方。另外，在大巴扎的外围还有一个花园坑茶室，四周都是喝茶的小店，也有卖饮品甜点的。逛累了可以来这里喝茶休息一下，也可以买一碗玫瑰纯露的冰粉，味道很不错。这个古斯里亚幼儿园。Chin? Yes. Chin? Yes. Okay. Chin, Iran. Yes, okay. Yes. 这个是刚刚买的一种冰粉，我看好多伊朗人在吃，所以我也买一份，感觉还不错。它这个里面呢放了玫瑰纯露，所以喝的时候啊有很浓的玫瑰的味道，特别香，味道甜甜的。你要说有多好吃，其实也没有，但是就是特别的香，放那个玫瑰纯露的那种味道就不一样。我觉得那个你们可以在那个刨冰里面嘛加一点那个玫瑰纯露，味道真的很不错，很赞。另外，这里还有很多地方是别有洞天，随便一个转角处都很值得驻足停留。卡尚是一座小城市，景点都比较集中，完全可以用步行的方式到达每一个地方。由于夏天天气比较热，所以建议大家最好在早上10点之前或者晚上7点之后出去逛比较好。以上就是我和大家要分享的在卡尚旅游几个值得一去的地方。希望对打算来卡尚旅游的朋友能有所帮助。行，今天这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了，那咱们下期见吧，拜拜。